几乎每年都来。原来的小路呢是走村串寨，现在呢很好，有了一条直通大道，今年才修通的。这一片桃园呢，它是紧邻着那个慈鼻湖，看出去的话，那就是水天一色，让人心情是特别特别的愉悦。那周边那基础设施也比较完善，游客也越来越多。最多那天我们家接待了200多人，特别这2天人最多，我们一家人忙都忙不过来。